叔叔，妈妈怕烟味。作为家里的男人，我们得好好保护它。所以，我们选了方太智能油烟机，叠以环吸，四面八方不跑烟，保护它的美丽和健康。Fotel 方太。今天，安省华裔省议员董涵鹏在省议会提出一个私人议案：住宅大楼和提供长期护理的老人院，若电梯需要维修，电梯的维护承包商必须要在规定时间内完成，以此规范及完善行业制度。董涵鹏议员介绍到，他提议的修改方案是针对《建筑规范法案》和《消费者保护法》。简称可靠电梯法案。近年，多伦多中高层住宅电梯逐渐老化，事故日益频繁，住户投诉日益增多。可靠电梯法案新议案要求电梯维修承包商在短时间内修好电梯。普通大楼电梯坏了，必须在14天内修好；长期护理院和养老院电梯在7天内修好。记者会之后，董涵鹏还专门回答了华人媒体记者的问题。不是。每一个 condo 都会做那个 elevator capacity 的那个 study， 就是说那个流量的一个报告。所以呢，我们不知道，那消费者买那个楼花的时候，买那个 condo 的时候，有很多时候呢，他们对这个方面并不了解，他们不会去看，哎，你这个 condo 有几个电梯。但是真正入住之后，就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。如果这个 condo 它的电梯数量不够的话，我们也知道现在的特别是 downtown 的地皮越来越贵了，所以呢寸金寸土那些 condo 里面呢，尽量在找比较更多的空间，对吧？在这个情况下呢，我们就是一定要ensure 这个电梯的数量和它的流量是 up to standard 的。所以安省的法令那如果通过的话呢，不单单是在多伦多其他的比如说渥太华伦敦这些比较大的城市Windsor 都会有，他们那里的那个 developer 都会要遵守这个安省这个法律，是全安省的。目前电梯维修立法方面尚存空白，大楼电梯坏了，物业经理只能是等电梯承包商慢慢维修，住户除了向物业经理抱怨发牢骚外，也无计可施。加拿大国际电视台报道。